什么？一台轿车也能去露营？还是纯电的？能不能开到露营地都难说。你们知道吗？对于这么爱玩的我来说，本应该和家人朋友出去享受阳光美景的时节，却因为疫情的原因被困在家里。不过好在北京这波的疫情已经渐渐退去了，那我们还等什么呢？橘红色的日落沉没在海平线，夜色慢慢摊开，露出星光点点。我听着耳机中记的音乐，从等你下课到书写的从前。不过说到露营呢，你们会选择一辆什么样的车呢？房车、大七座 SUV 还是 MPV？ 不过今天君君要给大家推荐两款不太一样的车，它们在那。其实我已经想到屏幕前一些人的表情了。什么？一台轿车也能去露营？还是纯电的？能不能开到露营地都难说。好吧，如果你也是这么觉得的，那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这两款车。其实呀，无论是北京 E65 还是 E65 Plus， 大家应该都不陌生。那么在2022款车型相较老款呢，都进行了一次升级。先来说说这款北京 E65， 外观方面呢，并没有太大的变化，重点是车长和轴距进一步提升，尤其是轴距现在已经超过了2.8米，达到了同级领先的水平。再加上原本1528毫米的高度，也确保了它在露营郊野途中后排乘客的体验。当然了，北京 E65 对于乘员的照顾，并非体现在空间上，整套皮质座椅的柔软度非常的高，前排主副驾均带有加热和通风功能，后排有独立的出风口，同时坐垫的长度和靠背的角度也能让身体很舒服的依靠在上面。我觉得跟这台车很大气但又很居家的定位是非常的搭的。另外呢，12.3英寸的大屏内置了达尔文系统，除了带有实时导航、车联网、语音控制等等常见的功能之外呢，还能根据用户对一些功能长期的操作习惯完成自我进化。说白了，这台车就是开的时间越长，与您的默契度也就越高。还有呢，就是作为一款纯电动车，2022款北京 E65 从电池到智能电控系统也都做到了优化，续航里程呢增加到了475公里。至少像去京郊或者临近的城市玩一圈的话，补一次电往返都是很轻松能拿下的。至于这台北京 E65 Plus， 不难看出啊，在设计和尺寸上，它都更聚焦年轻用户。前脸的纹理图案以及熏黑的贯穿尾灯，让它在视觉上更突出了。车内呢，相比起 E65 也更有科技味儿。比如12.3寸的双联屏，还有方向盘两侧的快捷键，也都采用了这种触控的方式，跟奔驰很像。再加上超过90%的软包覆盖率，给我的感觉就是，虽然车不贵，但里面的用料配置却是很提档次的。它的这套座椅啊，我也是非常喜欢的，一体式的造型，包裹感很足。另外，坐垫前方是增加了15毫米，形成了一个腿托的造型，而且还有腰部支撑。经常开车的朋友应该都明白，别看这些都是很细节的地方，但是对整体的舒适度的提升可不是一星半点儿。续航方面呢，北京 E65 Plus 的 NEDC 工况续航能够达到501公里。之前呢，其实我们也做过一个高速续航测试，它是能够跑到380公里左右的，表现相比同价位级别的其他车型来说呢，还是非常扎实的。OK， 最后我还给大家说一个只要热爱露营的人就无法拒绝的功能，那就是这两台车都有外放电功能，通过转接头能够为日常的电气设备提供电源，比如在露营时可以使用这个功能给电磁炉呀、电烤炉等等供电来烹饪美食。而且这台 E65 还能秒变移动充电站，为其他馈电车辆提供电能。要知道，在野外有电就有无限可能。怎么样，是不是不敢再小瞧这两辆车了？别着急呀，还有惊喜呢！这次北京汽车还公布了一份惊喜购车政策，各位和我一样爱玩的小伙伴们，别耗着了，赶紧行动起来吧！